可以把你的手中的手机相机呢，通通给它拿出来咯。在今天的现场呢，我们都欢迎各位手中有手机相机的，通通拿出来帮我们记录一下，来自我们今天有我们非常热闹的呢一个呢盛大的一个活动，跟着大家一起来到劳累。那我们一样呢在现场呢也非常欢迎我们所有的信徒朋友，大家呢一同在现场收看来自了咱这呢咱家的董事长老板特别呢邀请的我们优秀的舞团，也在我们今天的现场为大家呢来做精彩的节目表演哦。那也非常感谢我们所有的好朋友们，哇，咱今天呢来自咱我们今天有来自了咱的地主了，咱的五洪宫以及咱秀尊堂。